生活，生活好健康，健康好生活是观众朋友健康生活的好朋友。大家好，我是大家的健康好朋友宁冠。这个健康呢，我们常常说吃当季最好。那台湾呢，这么热的天气哦，很多中医都说呢，夏天就要吃莲子。为什么要吃莲子呢？说这个夏天的莲子呢，养心又安神，然后健脾又补肾。偏偏呢，这个季节哦，这个台南有莲子，观音有莲子，那很多婆妈还很爱我手上这样的莲藕，到底有这样一个好食材，同时又是中药的好药材哦，怎么样来生活当中健康来应用呢？待会健康好生活要一起来分享。好，今天陪我们一起分享的六个好朋友，第一个好朋友是中医好朋友彭文雅医生，李观众大家好。再来是我们的生活好朋友洪淑清，嗨，大家好。再来我们的营养好朋友刘怡玲，你们好，大家好。再来也是我们的生活好朋友于浩兰，大家好。再来是我们的婆妈好朋友秋香姐姐，大家好。在我们的养生的这个莲子哦，跟农药相关的这一个农产达人吴瑞忠大哥，哎，观众们大家好。好，淑清，我刚刚讲哦，夏天哦，很多中医啦，这个西医啦，都喜欢推荐这种当令的好食材。像我手上这一个是莲蓬，那左手边这个是莲子，那还有一些婆妈料理里头喜欢入菜的是莲藕。这个真的是中西医都公认的好素材。没错，而且你知道吗？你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印象？之前有一个很有名的中医师啊，他还会用你的有没有用你的生辰年月日，直接你算自己会得什么病的那个医师哈。他呢最推荐的保生养生食材是什么？就是莲藕。为什么？为什么？因为他说其实他当时算到自己啊有一个就是有一个结束，那他说真的他。也没有饮食变化，可是可能血压就变了，什么就变了。他从那时候就开始自己就几乎都用莲藕来养生。那可是你说莲藕跟这个莲子有什么好处呢？莲子，你想，如果你拿它来代替主食，它的 B 的含量呢，可能是我们米饭的十几倍啊，三倍以上。哦 ，B 群很丰富。另外呢，重点来了，就是说你想说哈，以前人家常说莲子的莲心啊是很苦，对不对？就是这种绿绿的啊，这就叫做莲心嘛，莲心苦。嘿，莲心正苦嘛，但是这个莲心呢，你知道这个莲子吃了为什么？它是清心除烦，还可以去热，所以在夏天吃它是不是非常适合？尤其台湾啊，从夏天的热到秋天的燥啊，我觉得其实一路都是可以吃的。那莲藕的部分啊，就是莲藕最近很流行，为什么？因为它富含维他命 C， 然后包括钾，包括铁，所以很多人拿来它来说，如果你有些心血管的预防养生，比如说可能降血压之类，他们都很爱用。所以不论是它的籽或者它这个莲藕，其实都是我觉得很适合拿来入菜啦，就是尤其莲子拿来代替主食嘛。那莲藕你把就是把它当成一般的你。平常的吃的菜的一种，我觉得是很适合的。那问一下瑞忠大哥，我先请瑞忠大哥出列。我手上哦有几个不同的莲子跟莲藕啊。那在台湾其实哦这个季节哦很多这个当令盛产的嘛。那先给观众朋友认识一下，我们一般人哦，从小看到大，或者买到大吃到大，都是这种莲子的干货，对不对？对，好，干货。但实际上哦，本地台湾这个季节产的，其实包含新鲜货。对，其实站在我立场，我要强力推荐尽量吃新鲜的，因为这种干燥的很多都是进口的。你那进口不知道，可能东南亚，可能中国大陆都有可能哈。但是你知道吗？我这两天去产地，其实我们的那个莲子产地是两大产地哈，南白河、北观音，这两地我都常去。台南白河跟桃园观音。对对对，那你发现有趣现象，如果说你去现场哈吃那个莲藕还是还没干的哦，你拔起来，把那壳去掉，吃起来。是甜的，嫩的，嫩的，甜的。因为事实上它打开氧化之后，莲心才变苦。对，事实上如果说你现在马上剥起来，去那个膜，绿色膜直接吃，它是甜甜的感觉。这个可以剥了，立刻吃。可以。我们先给镜头看一下。好，莲子哦，开了莲花之后就会有这种莲蓬嘛，对不对？对，没有错。你看莲蓬是不是长得像莲蓬头的样子？超像的，超像的，就是莲蓬头，对不对？对。那很多观众朋友其实不晓得莲子是从莲蓬里头一个洞一个洞里头取出它的果实。对，一般来说就是在六七月的时候哈，我们是先取莲子，然后到八九月的时候再取莲藕，但是它事实上品种是不太一样的。好，那我们来取果实看看，以这个莲蓬来讲，镜头给观众朋友看一下，你看看，挤出一颗果实了，
再来哦，采莲子。哎，采莲子是不是就要这样做苦工啊？好有秩序，一颗一颗，你看导播，你看取出第二颗，而且它取出来的大小，乍看之下有点像槟榔，真的像槟榔，对对啊，绿色，对不对啊？这颗比较小颗。哎，它的莲蓬头感觉也没有长得很均匀哦，有的大颗，有的小颗。其实小颗吃起来比较甜，那吃小颗，对，把小颗的膜去掉之后，吃起来是甜的。哎，什么叫去膜啊？哦，就是说，其实莲子有三个步骤，第一个是去第一个是去壳，壳去掉之后，里面一个膜，膜再去掉之后，再去那个什么，再去那个心，哦，心是苦的。哎，我剥给大家看，去壳应该就是指我现在剥的这一层嘛，外壳嘛，对，外壳的部分。哎，为什么我挤不出来啊？哎，这个就是力量不够大。洞好小哦，剥完壳之后那个软软的好像花生仁哦，煮过的花生仁，你吃起来的话，而且白白的，对，那你吃吃看哈，事实上这可以这样吃，可以这样吃，我去产地弄就叫这样吃哈，你知道吗？吃最新鲜的，而且不会苦，会回甘，哦，事实上那个心哈，你是要把它去掉之后才苦，好，吃起来吃吃看，对，很棒，对不对？我觉得有啦，有小苦啦，但没有是回甘，对。是这样脆脆的，就是脆脆的。然后我真的觉得它感觉有点像头岛莲，对，有点像头岛莲。然后呢，因为它那个莲心的地方不像，你知道我们如果一旦放干货，那个苦是苦到爆炸，你会想揍的。可是这个是那种你知道 coding coding 那种回甘。我刚刚那颗小的是甜的，对，他刚刚说小的，小的甜的，不能太大，辣了就老了。嫩的，吃嫩的，嫩的这跟嫩的是一样意思的，对，嫩的这个莲子它是甜的。越老越苦，为什么这个里面没有了？苏金姐要挑少女，还没有成熟，挑少女，少女好，不能挑少妇。哎，讲又 key 了，又 key， 这莲子生吃，尤其是新鲜的哈，清热凉血效果更好。如果容易口干舌燥上火的，这个时候是有机会吃到新鲜的这种莲子的话，其实非常的推荐呢。所以其实在我们台湾真的很幸福，你知道吗？南北都有哈，像一般像那个这样在欧洲也好，中国大陆也好，因为他们辽源广大。所以他们都吃干货，所以对，那干是为了方便携带，但是呢，它有可能经过什么漂白，对，哦，所以你看我们现在摘下来的是不是？你来，我们来看一下，看一下这两个，这个是有点相对比较新鲜的白盒的。那这个是干货，我们给镜头看一下，这个干就很白。对。那新鲜的其实没那么白。它其实有点褐色，因为它本身含铁质很高，所以它本身慢慢的变颜色比较深。对。然后中间哈莲心的部分，它是有一点这样深褐色。对。那旁边是有一点淡淡的褐色，一点点哈。但是如果说你去买那个进口的，或者是说买那干的话，它全部都是白的，你看一下。而且这两颗哦，大细很差蛮大，就是我感觉它们可能本身品种也不完全一样。不过干的本来就会比较小颗啦，它会萎缩了。对，还有它那个头啊，新鲜的那个褐色的是有一点尖嘴凸，然后它干了之后会变成扁，然后圆，然后整个会变硬，然后变小颗这样子。对，那一般我们台湾的那个莲子大概分为四个品种，一个是什么？一个是那个大褐莲，大褐莲是日本大褐一郎，他在大概昭和22年发现的哈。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我们比较常见的叫剑莲，是福建宜兰过来的，它是圆的。所以说，一般我们台湾大褐莲是有点椭圆的。那这两个为什么不一样呢？其实我刚刚有问一下农友，是吗？是那个什么？是那个土地不一样。这边是含铁量比较高，对，所以比较红，比较红一点。含铁量比较高。那这个是比较正，比较我们在台南部分就是比较白，比较一般的话就是比较白。这两个都还不错哈。那第三个就是像那个菜莲，菜莲就是来做菜，比较那个莲藕。对，就主要长莲藕的就对。对对对，然后另外一个是石藕，石莲就是做什么？做粉用的。比如说我们那个，比如说那个莲藕粉，都是用石莲做的。但是石莲应该是用它的藕，不是用。对对，就是藕，所以它两个四个品种是不一样的。前面两个就是我们大褐莲跟剑莲的话，它最主要是以莲子为主。然后菜莲跟那个所谓的那个我们另外一个石莲呢，是以藕为主，所以品种不一样。所以基本上农民很辛苦哈，先采莲子，好，然后再采莲藕，是不一样季节跟月份。先收藏，夏天是收它，对对对，秋天收它，秋照看着靠它，夏天的湿气靠它。所以说，我觉得大地照顾很，真的是让我觉得很奇妙，就是什么时候吃什么样食材，它是注定好的。对，那台湾真的是宝岛呢，真的是宝岛，从南到北都可以吃到这么好的莲子跟莲藕，就真的很棒。那素清接下来也要教大家一下，买回来的莲子，因为会分两种，一种是新鲜货，一种是干货。那不同的莲子有不同的保存。
存的方式。对，其实干货很简单啦，大家干货现在很多其实都做成真空包了，其实你不要把它打开，你只要放着都不会坏，橱柜里面不要让它一直晒太阳也就好了。但是我们是鼓励吃台湾的新鲜货嘛，所以你新鲜货怕的是什么？新鲜货冰冰箱最怕就沾到冰箱的味道，对，然后怕冻伤味道，因为你看它有水分，然后还有膜，所以它其实很容易吸收。所以如果是我个人比较机车啊，大家是知道看过我洗葡萄就知道我坐机车，所以通常我会怎么做呢？第一层啊，其实就跟冰我们一般根茎类啊或种子类，它如果还是新生有水分的时候，我会怎么做？第一个，你用干净的白报纸就把它包起来。其实很多中药材都用这种白报纸，对，你都找得到，然后你就把它卷起来哦，就是松松的，也不用把它挤得太稍微让它有一点空间，稍微有点空间，然后卷起来之后怎样呢？因为这样子可以避免什么？我第一个，我可以，我希望说它在里面的时候呢，它水分还是会有一些些，但是呢，我又不希望它吸到冰箱的味道，也不要它冻伤，所以我再放进去之后呢，再放到我的保鲜袋，然后这个时候呢，你就可以。那通常如果你先吃，因为新鲜就趁新鲜好吃，对，所以这样的情况下，其实你放那种冷藏，放一周7到10天把它吃掉就好了。那如果你真的要放冷冻，我建议大家，我一直觉得这个淀粉类的东西很妙，它如果冷冻之后啊，你不解冻直接煮啊，它就特别好煮。哦，我听懂，这个有些东西冻完之后它可以直接煮，对，因为这叫做破壁现象，对，没错，就是它在冷冻过程中，其实冰晶会把它的细胞壁撑破，这个时候它有时候你直接不解冻进去煮，它就更好煮。这个道理跟有一些人熬粥一样，对，或他会先把白米哦，这个稍微洗一下，然后冰在冷冻，对，然后拿出来的反而比新鲜刚洗好的米更好煮。对，那新鲜的莲子哦，到底怎么健康来应用呢？接着下来我们再看下去。好，秋香姐姐接着下来要教大家这个季节新鲜的莲子营养又健康，那这个其实炖汤做料理都很棒，非常好喝，而且呢就睡得比较好，因为现在就是你天气热，那你有一些时候可能就是会心浮气躁，心火过旺啊，就是吃一些莲子汤啊。那莲子汤因为吃甜的一定会比较胖，对不对？热量比较高，所以我就用一个肉片汤，但是我今天是一个高胶质的胶原蛋白的一个肉片汤，因为我用的是松板猪肉，我把它切片，那其实它不好切，所以我在半冷冻状态把它切片，然后呢这一边呢我用的是鸡爪。哎，这个是事先炖煮的鸡爪汤。对，因为我希望它的鸡爪呢，你等一下吃的时候是比较好咬的，入口即化的。那怎么炖煮鸡爪？其实就给它一点姜，然后一点点米酒，就这样子哈。接着下来呢，先把这个红枣加进来。哦，先是，我把红枣炖好这个鸡爪汤，然后加红枣，是加进来，然后呢，红枣大概5-6颗，对，要把气质，然后还有泡过的香菇，香菇，我用这个是小的扣子菇哈。好，那现在的嫩姜，现在盛产的。嫩姜就不用用到老姜，好，把它拍碎就好了。好，我们给镜头看一下，这个炖汤之前有稍微拍碎，所以这个也是有破壁嘛，对，让它组织破了，好，是下去炖。好，那大家看一下，我就是连皮哈，很多人拿到那个姜都把那个皮刮掉，其实那是最笨的。其实那个姜皮是一个宝啊，它有一个比较利水行气的一个作用在。好，这些都放进来的时候呢，来，因为我们如果要放肉片，一定要水滚，所以如果没有滚肉片下去，它上面会有一些肉的一个泡泡，所以我就先把莲子放进来。好，莲子你大概准备了一碗，是莲子，我就把它洗干净以后呢，就是快速的，像如果说因为你不知道它保鲜的时候是什么样的情况，所以我都会有一锅水，然后快速的给它荡一下，很快就拿起来，然后再把它热水吗？热水。所以其实你刚刚那一碗的莲子有一点点类似穿烫的概念，对对对，稍微小穿烫一下，是小穿烫一下哈，因为万一你不小心买到的是一个有漂白的东西，你这个动作哈，因为你就可以去一下一些杂质。对对对，是。基本上来讲就是大火煮10分钟哈。那我们肉片呢？等一下我滚了，我再把肉片放进去。哎，那你今天放那么多鸡脚，又放松板肉，那保证这个汤是 Q 弹弹的啊。对对对对，变成莲子冻了，怎么办？它叫做天然的神经稳定剂，莲花、莲蓬、莲藕都可以入药哦。好快哦！这个莲藕啊，生吃你知道它什么保留最多吗？维生素 C， 对，所以你夏天要美白啊，还有你要提升免疫力的话，其实这样生吃反而很好。保证这个汤是 Q 弹弹的啊！对对对，变成莲子冻了，蛋白丰富。因为今天来的在座的都是美女，养生，除了我们
味以外，但这一道莲子我觉得很棒，因为其实莲子有一个昵称，它叫做天然的神经稳定剂。哦，真的吗？对，它就是因为它刚刚提到里面有钙含量很丰富，它跟镁作用的话，让神经可以放轻松。另外 B 群含量很高，它可以帮助，也可以帮助钙的吸收。还有它有一个很好，就是因为莲子是淀粉嘛，刚刚提到淀粉。淀粉可以帮助我们体内一个很快乐物质色氨酸的，让细胞可以吸收。所以其实我觉得它对我们，比如说现代人比较忙碌，那精神压力比较大的时候，那尤其是夏天又很热很燥，那确实它可以让我们的神经都比较稳定。还有它锌含量也蛮够的，所以小朋友如果说在夏天要念书啊，它比较静不下来的话，其实它可以对头脑那个脑袋的一个营养价值还有稳定感，其实是有帮助的。那问一下中医哦，中医都归类，我刚刚一开场讲莲子哦是这个。养心安神、健脾补肾，没错，感觉心肝脾肺肾都会好，没错没错，这么厉害。养心安神的作用部位其实不是在心脏，它这里的心是指我们的大脑，所以对我们健脑的效果特别的好。其实他在中医讲的养心不是心脏，是脑。对，是安神的概念。对对对，安神的概念，所以就可以让你睡得好，不要多梦，或者是让你的记忆力健脑的部分效果比较好。其实本草纲目有讲，它交心肾了，所以它也作用在所谓的下焦。下焦意思就是说，假设小朋友他的这个泌尿系统的发育不是这么完整，或者老年人他有一些什么遗精或白浊，或者是一些障碍的问题的话，其实莲子在这个部分的效果也非常的好。所以为什么中医会很推荐莲子？就是说脾胃的部分是相传那时候乾隆皇下江南，他水土不服嘛，所以他就一直拉肚子，然后又整个身体非常的虚弱，然后就觉得有震他的雄风，所以这个下属就去帮他，因为那时候下江南很多荷叶田，他就把荷叶啊、莲子、莲藕把它组成一个四神汤。哦，四神汤是这样来的。对，四神汤是这样来的。然后以后这个他原本就叫四神汤，因为这四个层子就帮他找了莲藕啦、莲子啦、芡实啦，然后加一点茯苓跟山药。然后给皇上一吃之后，他就恢复了雄风，就说哇四神好好汤，所以就四神汤之后就叫做四神汤。哇，所以我们就是用这个莲子哈，特别这个补益心肾的部分是还不错的。哦，难怪刚刚瑞宗大哥讲台湾是宝岛，这个我们是没有，我们没有帝王命可以吃帝王食吃。对，好，那这个汤煮沸了之后，只要莲子放下去就会有泡泡。对，好，这白泡泡是正常的，是莲子放下去的泡泡，莲子的淀粉的泡泡。对，哎，我给镜头看一下，好。泡哦，真的很泡，所以哈，如果说你煮那个干莲子，你用压力锅煮，请你不要放太满，因为它会整个会溢出来。对，是。那我现在要加酒，加盐巴，加胡椒粉。好，最后会加一点点这个米酒提味。是是是，好。好，其实我们再加一点盐巴，我下手的那个米酒味道都会很多。对，你刚刚大概下手了两大匙，大家等一下都醉了。可是这么大一锅，我觉得两匙是还好，对，因为它锅是很大。是，那香味已经飘到这边来了。最后会调味的是盐巴跟胡椒粉。你知道我们洪素卿现在录我们节目都不吃饭了，对，要留着肚子。这样正在哦，嗷嗷待哺啊，好香哦。试一下它的咸淡味，因为这个用盐巴用撒的，我实在是抓不准。好，煮个白面配也还不错。对啊，就是我们一般都是只要吃莲子哈，中医里面哈，它整个莲花、莲蓬、莲藕都可以入药哦。对，像我们刚刚讲这个莲蓬哈，它晒干之后就是这个莲蓬头。晒干干的面，我们给大家看一下。对，它本人本来长这样，后来干了之后生前是这样子了。生前是这样，干了之后这样。对对对，完全就一样。它其实整颗在入药的时候是整个磨粉，它其实可以就是止白带，缩阴的效果非常的好，所以它是收缩然后止色的效果。那其实像这叶子，这个真的是宝，所有女生想要吃什么荷叶蛋吗？糯米鸡啊，大家手机的一些什么减肥茶里面一定有荷叶的成分，就是这个，对，其实就是这个不起眼的荷叶。你要减肥就想要直接吃，其实啊有些成分是不好，对，但是拿它来包糯米类的东西，它其实可以抑制我们的那个胃的神经节的收缩，所以它有这个消脂以及这个预防肠胃胀气的效果。因为莲子它比较特殊，它是又是种子又是果实的一个东西。像这边还有一些干货，干货的话哈，像这个如果比较大，中间有皱褶，其实是标准的这个腱莲，对，福建的腱莲。那像这种圆圆的、滑滑的，像机器去腥，这个其实是香莲，湖南的香莲，不太一样。它价格比较低，一般我们买到其实都是这一种。那如果要买干货，其实是要买这个上面有皱褶这个才是。是，那秋香姐姐现在这个莲子肉片汤哦。很丰富吧？大功告成，真的。对，然后你看这个鸡脚啦，
也是很软的，对啊，这个一搓下去就软了。好哦，那莲子其实也软的了，还会跳，看看好，看一下。所以莲子其实自己的口感可以斟酌啦，對對對，喜欢这个稍微有点嚼劲的，可以不用煮到那么烂。OK， 那喜欢很烂的，可以再炖更松软一点。好，那我们上菜喽。好，秋香姐姐的香菇莲子汤超成功的，超香的。这莲子为什么可以这么松这么软？对啊，对，超好吃的。其实新鲜的莲子很好煮，很好煮是。我觉得你就在下面拉几下而已，为什么莲子可以松成这个样子？拉几下，我有用爱心，好不好？爱心是拉，爱心是最好的调味料。哎，我觉得它这种清咸的很对味，对，煮咸的超松软的，超意外好吃。这根本可以当成一个正餐。它这样子才煮没多久，但它的口感已经像是我们一般做山药的那个感觉，对对对，那么松软了。我觉得这个如果心情不好，来一碗，马上就会觉得心情很豁达，然后就可以睡得很好，这样子。莲子的功效都出来了，就是放在晚上吃啊。如果说有一些失眠的啦，或者是说真的睡不好的，我觉得晚上倒是可以煮一锅这个，然后再加可能再烫一个青菜，就刚好当成一餐的营养价值。没错没错，而且它这种养心安神啊，退火，就是你睡眠有障碍的人，真的我觉得晚上吃一个这个还不错，热热的汤。对，其实加几朵香菇哈，是真的会有加分。对，香菇它就是有那个褪黑激素的那个前驱物嘛，那这样子吃真的安神的效果又配得特别好。因为有些你知道，有些人甚至是为了睡眠会特别去补充褪黑激素。对对，可是这种合成的其实不好，如果食物就可以这样摄取，然后补充营养。对，然后莲子它有个好处就是说哈，不老延年啦，就可以让我们身体也是可以一直保持在很青春的状态这样子。所以这个适合一家老小都吃哦，对，真的，真的很赞哦。那另外浩然也要分享一个你们家一家老少都会吃的这个甜汤。对，因为我觉得这甜汤春夏秋冬都适合吃，而且刚刚他们有说吃了会那个心情各方面都会好嘛。对，难怪我这两天吃的，我看到我老公都觉得他变很帅。哦，有效有效。其实这一道料理我觉得非常简单，很容易就会煮的。好，你看我现在就是你们家通常的甜汤都是一个锅子直接一锅到底，对不对？对，而且你知道，因为他人家说这是穷人的胶原蛋白，对，所以有时候我们买不起燕窝的时候，我们环保，我们是不要吃而已。而且它的做法又非常简单，我先加了水嘛。然后这个时候莲子我会下，因为莲子比较要一点时间它才会煮软，莲子就会直接下去。那干莲子的话就是要泡哦。对。对，然后木耳也是新鲜的，我也是洗干净直接下。那如果是买干的话，也是要把它泡开。泡开之后，你要把下面的那个蒂头剪掉。对，还有重点，这个白木耳一定要穿烫才去煮。对，绝对这个步骤绝对不能洗也不行吗？不行，穿烫后那杂质跟酸味哈才能够去除。对，我记得有穿烫了。是。好，这两个因为都需要时间炖煮熟嘛，所以你会先下去，因为红枣也会补血嘛。对，而且它先下去之后，它慢慢那个汤才会煮出它红枣那个甜味。然后大火把它煮滚。煮滚之后，我就会小火慢慢的熬。那如果说你没有办法这样子守在旁边的话，我觉得那个电锅也蛮好的。好，那煮了之后，通常最后你还会煮到最后差不多的时候，我这个才会放下去。对，这个是枸杞嘛？对对对对对对对。然后放下去之后，我就会用糖，用冰糖。对，然后放下去之后，其实就很快就好了。对，不需要什么特别的技术，就是把它通通加。那这个我们事先呢，这个浩然录影前有准备这一锅是事先煮好的。对对对对。通常你们家这样子煮好之后，最后的提味冰糖就是看自己斟酌那一个量。对。像我今天我就没有加太甜，因为我觉得有时候我们晚上可能吃完饭之后想要吃这个，那晚上有时候吃太甜的话也不好，所以我就没有弄太多的糖。好，那我们来试吃一下这个浩然煮的红枣银耳羹。好，浩然这一个红枣莲子银耳羹超成功的，是不是还不错？不错，很好吃，莲子的味道好好清新哦。对。而且它煮这个是说那种不是狗狗，是那种脆脆的脆脆的木耳，然后刚好搭配它这个汤又不会太甜，不会太腻。因为我觉得妈妈就是夏天有时候你与其让她外面吃那一些什么甜的饮料啊冰，你倒不如煮这个给孩子吃。这个还有加枸杞，很好。但是我觉得更年期妈妈吃更好。对，因为它的钙啊，其实你看更年期妈妈的话容易发脾气，然后容易缺钙。我还要很久才更年哦。等一下补钙就不发脾气。
脾气哦。对对对，它会让你比较心情比较轻松，让我们的情绪稳定，让我们的细胞膜。然后又有膳食纤维的部分，其实因为有时候因为妇女容易有一些，你要说妈妈如果肠胃道不顺畅，你就会生气哦。对对对，好容易生气的妈妈，而且脸会有一个便秘脸。蔬菜很多，就是说它主要就是木耳部分有蔬菜嘛，然后吃一点淀粉，它有饱足感，然后有血糖上来也比较心情稳定，全家大小都会很快乐。所以在家里头冷的吃，热的吃，然后饭后吃，或者肚子当成那个点心小点心吃，都很赞。好，另外我们瑞中大哥要教大家，夏天哦，莲子刚刚讲哦，先产莲子，莲子，那接着下来就是莲藕，莲藕，对。那莲藕到底怎么挑呢？像我现在手上两个，看起来就完全不一样。对，事实上这个都是来自我们那个观音香哦，这是北观音的部分哦。那你会发现说，其实这两个最主要是那个年纪不一样。白色的这个又 key， 对，但是不错，因为它孔你看大小分明哈，那跟这个老的是差不多哈。我们来看一下白色的，真的是七孔，对，七孔以上，1、2、3、4、5、6、7，对。那白色有七个大孔，不过旁边还有小小的小孔，对。所以这个真的是莲藕是七孔，对。然后他们说是尤其说孔越大越好，对，孔越大，所以这个像这个孔大，对对，这是比较好的哈。但是其实就我个人认为，只要是台湾产的都是好东西。那只是差别就是说怎么选择你喜欢吃的口味而已。如果说你喜欢吃较脆，对，找嫩一点的呢，就选择这种比较白一点的，这个会比较脆，对对，比较脆比较嫩。那如果说我们知道我们是要做菜的话，然后凉拌用比较白一点的，那如果说我们今天是来熬汤的啦，或者是说我们来做一些甜点的部分，我们就是用老一点比较好，它桑比较松软的感觉哈。那事实上我们选购的部分哈，我大概有几个秘诀，我们再给大家看一下。那他们本人长这样，其实品种哦跟颜色都不大一样，不太一样，不太一样。你看白色这个感觉哦比较小一点点，红色这个感觉比较大一点，然后它的外皮颜色也比较深。那就品种的话哈，然后这个叫白色叫菜莲，菜莲一顾名思义做菜常用到，菜莲做菜常用到，对那红色这个红色叫石莲，石莲的话实际上在做什么莲藕粉用的，因为它淀粉比较多一点，所以这也什么较桑，然后白色这个哈这个较脆，那挑的话哈，我其实我们可以列个好几点，但是我简单来说就是说哈，你问去买的话哈，尽可能不要买到西施手，什么叫西施手？就是细又长的。细又长的，像这一种的，这个每个都长，不是，这个算长，对对，算长甚至更长，那个白色的，如果就没买白色很白的话，有可能是漂白的。我懂我懂，那你要 everyday 吗？你要原粉吗？对对对，然后所以这个细长比较不 OK， 比较不 OK， 要买比较好，西施伊拿记哎。就是手臂比较粗的，就是台里头讲一个就完就完了。对对对对对对对，这是为什么知道吗？代表健壮，比较营养，比较有在劳动的比较手臂稍微粗一点。而且你要做糖藕，一定要那个健壯，对，一定要这一个。糖藕一定要这个，塞不进去，塞不进去。对，我就尝过苦头了。然后再来就是说再来就是米其林手，对，什么用米其林？小孩子一样，你知道吗？要嫩的话，要挑这种它是越圆的越短的，对，然后白色的是这个最好的所以一般白色的你就挑什么短一点的，像米其林手一样一节节的。好，那这个大哥，你刚刚讲到说这一种西施手的比较适合做藕粉嘛？对，藕粉。今天你也稍微教大家一下藕粉市面上常常买到的是这一种。有一点点偏粉红色，对。那你今天带来一个是真的藕粉，你说这两个其实不大一样。事实上，我们用第一个用手去摸摸看如果是到你的手上的话，你会发现如果摸起来它是一压就碎掉的，代表什么？它不是再制品，对，它是那个淀粉去烤。真的，烤起来一摸就碎，我一压就碎，然后就烧粉，然后这个感觉就像在塞这个细细的面粉一样，它都会跑下来，它非常非常细。你看它多细，很细，对不对？很细，对。然后你再摸一下所谓的再制粉，它叫再制粉，这个对粗，擦手对吧？而且压不细，压它会刺手一样的那个，因为它挤不下出那个粉，为什么？它里面有什么？有素粉啊，素薯哈，还有当然它也有加一些藕汁，其实藕汁也不是真的藕汁啦哈。然后加一些你看它就偏于红色，是不是色素？它就染色，染色的，对。然后再来就是买回去呢，你可以再泡水一下，你发现你看我们同时间泡的部分你会发现说它已经开始溶解了，对，不需要它。
泡这个真的藕粉，它会溶解。它颜色事实上是有一点褐色的感觉。好，对，所以你一搅的话，它马上就什么碎掉了。它马上就变成就化开了。对，所以它非常好化开。然后它沉淀下来就是变成，你知道吗？变成细粉沉淀的感觉。好，你看一下。好，那这一个，那你看一下哈，你可以看它上面已经有杂质了。对，代表什么？它是再制品。它要加一些油脂下去，为了让它碾平。你把它搅拌的时候呢？你可以看出来，它快还是快？为什么？因为它已经用那个什么叫淀粉已经成型了，它就是很慢慢，甚至它不散，而且上面有个杂质浮在上面。差多少你知道吗？真正好的那个藕粉哈，大概一台斤哈，三百几块走不起，厚诶。那它差一种，我们讲那个合成的话哈。才七八十块哦，价差差三到四倍，所以很多人会为什么跑去那个产地直接去买？也就是说眼见为实，然后这样子的方法之后，你可以证明是专家。我想一般商人不敢骗你，对，因为现在毕竟我们现在的法规蛮严谨的，所以大概教这两个方法怎么选购莲藕跟藕粉。好，那瑞中大哥，你还提醒大家，好的莲藕其实新鲜哦，生吃是可以吃的。可以，就是稍微穿烫一下就可以了。好，我们今天有准备这个是新鲜的。这个是极品中的极品哦。为什么？你怎么看得出它极品？因为这表示农民对我们真的好。这是新鲜配送到我们这摄影棚的。它是什么？嫩的。嫩的。对。这才不到一个月，可能两个礼拜左右的那个什么那个莲藕。好，那这个是，那我们来试吃极品。好，那这个看起来就很脆哦，所以这比较适合凉拌。OK， 对，我们来切一块，我们来切看，试吃看看。你看它侧面剖面好漂亮，对不对？漂亮，对啊。哎，它每一个孔哈黑白分明哈，然后水分好多啊，对，正像水梨一样。对，好脆哦。所以被加倍加又屁耶。哦，吃到，我们现在市场买得到这种那么新鲜的吗？哎，好脆哦。一般来说市场哈，你反而不想买这一种，为什么？很多就是它会。它加柠檬水，甚至也会加一些醋酸，让它漂白，脆甜呢。对，然后这个的话你到产地去，而且这个季节不能太晚哦。如果说你在初秋这时候去，初秋还好，你到中秋、深秋之后，你只能买到那个西施来寄也去，对，西施，对，不一样的。这个好像在吃梨子的感觉，对啊，好甜，而且其实这个莲藕啊，生吃你知道它什么保留最多吗？维生素 C， 对，所以你夏天要美白啊，还有你要提升免疫力的话，其实这样生吃反而很好。啊，看它是康熙出来耶，你看这是康熙耶，就这种黏液啊，里面的成分啊，对修复我们的胃黏膜非常的好，所以为什么这种莲藕哈，这种熟，刚说生吃它是清热解毒凉血嘛，那熟用的时候它对健脾，然后预防这个拉肚子或胀气效果特别的好哦。很难想象哎，对，生吃莲藕有一个最大的好处就是哈，如果你容易流鼻血的话，它清热凉血，然后止鼻血效果非常的好哦。像那个张步桃医师，他以前也是叫人家就是莲藕汁，就是可以活血化瘀，对，怕大家都想说胆固醇太高啊，血脂肪太高，血管会阻塞，所以就叫人家早上就会喝莲藕汁，对，新鲜的莲子。那我们今天也要教大家哦，新鲜的莲藕，如果你买得到新鲜货，很好货，直接腌百香果汁，百香果汁就会腌成这么漂亮。漂亮的甜点，哇，金黄色的，所以切完我们要去烫，直接加百香果汁吗？我建议穿烫一下比较好一点，稍微穿烫一下，然后我们再那穿烫那个水是白白，对不对？也太快了吧！那个白白那个水你也不要丢，拿来什么洗衣服啊，去渍很好用，它本身有淀粉，哎，它可以去渍。而且它就是预防便秘，或者是哈开胃，促进食欲，效果也很好。因为藕它可以消胀气，如果你常常会消化不良，或是肠胃会胀的话，多吃一点这种东西，降气消食，效果也不错。全身是宝，真的。所以老师说，我消化不良要多一点。可是我还是要提醒大家，新鲜的一定要穿烫过，因为它会有寄生虫。对，要小心。对，所以穿烫过，保留它的原汁原味，然后可以消腌制百香果，对，又保留那口感。那其实很适合当宴客菜，你看。对，也非常漂亮，对。好，那接着下来除了这么棒的百香果腌制莲藕片之外，瑞中大哥也要教我们一道健康好料理。
好，瑞忠大哥，这个新鲜的莲藕除了新鲜露菜之外，很多人拿来做甜点。你今天要教大家一个你的拿手宝啊！哦，厉害了，可是是手工菜。对，这而且是非常非常手工哈。莲藕的话哈，你看一下，我们选粉红色的，粉红色的莲藕去皮是老藕，对不对？老藕对。然后我们把它切开之后，把它去皮之后呢，切开切个剖面出来，像这样子。然后我们这要留着当盖子使用。OK。然后特别因为秋香老师特别提醒说哈，观众朋友如果说这个。如果说这个莲藕这个洞不够大的哈，用那个我们的筷子把它弄大，对，把它弄顺一点点，好。然后重点来了，就是我们要塞的东西很重要。像以前都是塞什么白糯米，对对，白糯。那我觉得说我们台湾做这个应该不一样哈。那我们今天做的是两个一部分，一个是这是黄金米，哦，在西螺产的黄金米，哦，那一个就是浊水溪以北的产的黑米，好，那为什么这两个米呢？所以黑米哎，对，很滋补哦，因为有花青素，然后黄金米，它有类胡萝卜素，对，好，那为什么要这两种米？因为什么？糯性不一样，哦，这就是要强调，因为我们的糯性比较强，就是黑米。对，那其实它的糯性应该会黏住莲藕，因为它也有淀粉质跟糯性，所以这样子塞之后，它比较容易定型，跟这个比较容易融合为一嘛。但是它里面说怕塞过头哈，怕它挤爆，所以我们会塞一些黄金米下去。哦，所以两个让它不同的塞哈，然后我们把它塞起来之后呢，对，牙签搓一搓，塞满之后呢，用牙签好固定，哦，把它固定，对对对，稍微定型就可以了。哦，所以把它定型之后，它就会还原原来莲藕的形状。对，那可是它里头的孔洞就塞满了米粒。对，那这个米粒有炖煮之后就会融合为一。对，那我们在用的时候顺便把它敲一下。好，让它米粒往下跑。对对，往下跑。好，然后它可那不需要太扎实，那它自然就可以了。OK。那我们今天准备的那个什么原料也是很特别哈。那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技巧就是说，如果说我们准备一个像我就用陶锅煮比较方便哈。那我们就先放进去。好，准备陶锅之后呢，你炖煮这个莲藕的酱汁也有特殊配方吗？对。基本上哈，因为我准备比较大的碗，我们把这个泡那个我们那个黑米那个水，它本身也富含花青素，因为它水溶性的，我们把它倒下去，一来哈，一来着色，二来的话哈也不浪费，然后再来呢，就是把我们今天准备材料，比如说我们准备了桂圆酿。哎，这个等一下先镜头看一下，这是桂圆花去酿的桂圆酿。对对对，就是桂圆哈，龙眼，这是东山的。所以你看我们的莲藕，如果说使用白河的，对不对？好，这东山的部分哈，加进去。好，这是桂圆酿。对，加进去。哦，用桂圆酿让它着色，也让它入味。那一般他们外面都会加冰糖。对。那我建议说，因为冰糖本身是精制糖哈，我这次建议用黑糖，为什么？哦，用黑糖。因为黑糖本身它着色比较容易，因为它本身是未经提炼的糖，然后越粗越好，然后放个两块，好 ，OK， 然后最后呢，我们可以加一点点的，这是为了等一下盛盘时候好看，加一两块龙眼干就可以了，好，那我们就加水，好，谢谢。哦，先把这个要入味的东西先让它自己的配料上去，那最后加水让它去炖嘛。对，那像我大概盖成什么三分之二满就可以了。不用全满，不用全满，然后习惯成半小时，把它翻一次面，那可以充分的吸收。那煮这个技巧就是说哈，当然最好多放几个，把它放满之后，再煮，煮开了之后呢，火关掉，那一个晚上，让它自己去密，你可以让它慢慢把那个渗透进去之后呢，它味道也好，口感也好，里面米都有那个味道，对，都有那味道在里面，对，它的滋味就会融合为一嘛。对对对，那我这边有做好的。好，我们这边哦，因为时间的关系，有录影前一天哦，事先这个瑞忠大哥密的，这个真的 made in 你自己哈。好，我们给镜头看一下，如果你密的好的话，其实这个牙签还会在。然后莲藕其实还会维持完整，那这个就是周围我们刚刚有桂圆跟黑糖，对，还有一点点黑米的这个花青汁，对，所以它就会呈现比较这个褐色黑色颜色。对，那事实上这道菜也算是像如果说你有机会去像西湖啦，或者一些风景区去吃，这套算是功夫菜的一部分。是，没错。对，这非常的好，而且啊，它堪西出来，哎，你看这是堪西，哎，你看，哇，黏，真的好黏哦，哎，这堪西，这煮熟了还这么的有粘性，这一道菜只限夫妻食用。
好有情趣，好妙哦。因为如果说跟别人到处藕断丝连就不好了。哎，真的藕断丝连，这是他天然的开心耶。就说这种黏液啊，里面的成分啊，对修复我们的胃黏膜非常的好，所以为什么这种莲藕哈，这种熟，刚说生吃它是清热解毒凉血嘛，那熟用的时候它对健脾，然后预防这个拉肚子或胀气效果特别的好。哦，你看这个是哈，漂亮，有那个黑糯哎黑米跟黄金米的部分，所以是一个洞一个洞是不一样的。不一样，那我们来试吃喽。哇塞，吴大哥这一个莲藕超厉害的，超好吃的。我跟你讲，因为我其实我个人常常买那种江米藕来吃，那我觉得呢，传统的江米藕，因为它只是用冰糖去蜜，最后是用桂花蜜，所以它吃到桂花蜜的味道多。可是吴大哥这个用那个龙眼酿，是不是？对，真的颠覆了这个江米藕的味道，更甜，更好吃。还有对，超好吃的，加了红糖，真的是。然后黑米也超好吃，而且黑米又超滋补的，因为我们现在已经有点累了，一吃整个精神马上都来了，因为黑色入肾，你知道补肾气，然后加上这个藕又可以让我们健脾，然后整个人就是觉得精气神都非常的好。其实我觉得这个啊很适合，像有一些比如说刚刚提到，如果家里有一些三高或肥胖，他们在吃点心的就会很害怕，觉得说哎吃个甜的会觉得好像容易怕胖或是影响到心血管，那它刚好这个是很适合他们的甜点，因为它刚除了就是刚提到的花青素，它其实对血管的健康是很有帮助的。另外呢，因为它刚用了这个膳食纤维很高的莲藕，那它可以帮助餐后的血糖是比较稳定的，所以如果我觉得三高朋友有福了，如果你想要吃甜点的话，哎，可以做这一道，然后大概就控制在比如说4到5片，哎，就觉得有吃到这个好吃的甜点，然后又可以预防就是一些心血管疾病。哦，谢谢吴大哥带来这么厉害的这个蜜酿藕片，谢谢。客气。接着下来，秋香姐姐也要教观众朋友，莲藕不是只有入菜入甜点，其实哦，烧鸡啊、烧汤啊，味道都超棒。对，烧排骨啊也都很棒哈。好，那我这个材料我今天是用鸡胸肉了，因为我们都每一次录影都吃很好这样子，所以吃一些比较低油脂的，用鸡胸肉。那我的莲藕呢，这个其实呢，我们一般莲藕都是三节嘛，那三节这个是第二节，这个是前面的，是嫩的那边，它叶长的哈。它就是三叶长的，就是第一节、第二节、第三节。那最大的那一个就是头，我们讲称为头的部分，那个就比较松。所以当你买一根莲藕，你用不完的时候，你把它分开，那那一节就拿来煮汤，那中间这一节就拿来烧，后面那一节就拿来凉拌。好，那我们准备一个锅子，怎么烧呢？好，我们来把油放进去哈。那这里莲藕呢很神奇，它就是跟很多的一个调味料啊都会搭，但是。跟姜是最搭的、oh. 它跟姜的那个一个香气啊，就会让这个莲藕呢感觉上非常的一个我觉得那个味道就会让你会一口接一口。好，那其实我们就可以把这个接下来鸡块就放下来哈。好，鸡块放下来的时候哈，我的做法就是我不会一直去把它翻动。因为你一直翻动的话，它的香气就做不出来了哈。所以你会怎样？你会盖锅盖吗？哎，盖锅盖也可以，盖锅盖是会比较快，比较快哈。那它等一下它的香气出来的时候，我们就撒一点胡椒粉下去，再加一点酱油，先把香气做出来，你就不需要很多的调味料。那其实它非常快，非常快，因为你把它切成这个块状了嘛。是。好，你看它就开始变色了，对不对？好。这个时候我就先给它胡椒粉哦，来胡椒粉，胡椒粉下去呢，它接触到热锅呢，它的整个一个香味就会出来。所以你的鸡肉并没有事先腌制，你是有点先这个稍微烧一下，是，然后再放胡椒粉，是，胡椒粉，然后再来我要酱油，来放一点酱油，对，酱油哈，这样子酱油它的高温酱油下去就会有一个酱油的香跟酱香，是，好，那冰糖哈，你这个时候你的酱油跟冰糖是同时下，是同时下哈。那大概只有少许一小匙的冰糖而已，并没有很多。好，那我现在再来加酒啊，再来加酒。
好，秋香姐大概放了一匙的柠檬酒，大概就是15cc。好，我们家姐姐用酒没有在客气，而且我们的节目真的很赞，给大家喝是真的真的纯米的酒，它不是淀粉酒哈。好，那我现在我把这个莲藕，莲藕好，刚刚大概一节的莲藕，把它切成小片，最小节的莲藕就这么多了哈，然后放进来，好，切小块小片。所以为了搭配你今天的这个鸡块也是小块嘛，两个的这个 size 看起来是差不多的 size。是，那我莲藕一下去哦，这个吸收酱汁感觉也挺快的，立刻上色了。是，那我等一下还会再加水气，不然的话莲藕还没就没办法熟嘛。但是我要让它整个香味通通扒上来的时候呢，我再来加水哈。所以如果说我现在我加水，你的莲藕的那个酱香气就不够。所以所谓的烧肉是先这样有一点点干烧，对，干烧了鸡肉，干烧了莲藕，那最后烧到有一定的熟成，可能都有7-8分了，那你最后才加一点点水。是是，好，那我们后来再加的这些莲藕啊，我的咸淡度可能会不太够，所以再补一点点的酱油哈，一点点的酱油。你怎么知道它咸淡度会不太够？看颜色吗？看颜色吗？我这个老人家呢，基本上煮饭煮了40年多了，所以看就不大看，知道他的眼睛看到会不够，我的眼睛不知道哪里写不够。好，最后你大概加了3匙水，对，因为这个一匙大概20cc，对，那我们大概加100cc 的水。100cc 哈，所以这个水下去会融合，可是最后你应该也会收汤汁嘛？因为我们煮的时间大概15分钟哈，那如果说我要快速的话，因为大家在座的都除了我以外都很年轻，所以我们也是给它煮5分钟，还是脆口没关系。可是15分钟它就是松的，我懂。但是如果是5分钟它就是脆的，所以我还是给它烧5分钟好了，因为我还是以你们年轻人为主了哈。那最后我们起锅的时候再把芹菜就是拌进去，哦，那那个感觉呢就会这里就很香，对不对？芹菜跟莲藕也很搭哦，这么简单，是是很简单哈。好，秋香姐姐，我们大概烧个5分钟就可以开锅了。是哦，好厉害哦，好香哦。那这个莲藕呢，它本身就会有一点点那个粉会出来，所以不需要在这边，你不要再去什么勾芡之类的哈，不用。我懂藕粉哦，这个莲藕这个天然的天然的淀粉就在里面，因为很多人会以为说。啊，我的用的鸡胸肉也削削，我得给勾一个芡，不要，绝对不要哈。你看这样就完成了，而且香气四溢。哦，我们这么厉害的莲藕烧鸡就上菜喽。哇，秋香姐姐的莲藕烧鸡哦，我觉得简单又健康又好吃，超厉害的。嗯，而且它跟姜超搭的，有一个方法就是哈，夏天坐月子的妈妈特别适合。有时候坐月子哈，想说这个莲藕是比较寒的食物，不敢吃，可是它例外，因为它可以去淤血，所以如果说你有一些恶露什么，它反而可以帮助你排除，所以是非常好的月子料理之一哦。嗯，但是我觉得啊，就是女生的话，你知道女生爱美嘛，然后如果想要当美少女的话，我觉得这一道可以，因为它膳食纤维又高又有饱足感，因为它有淀粉，那另外它那个秋香老师用了所谓的鸡胸肉，它就是热量很低的，所以你这道菜其实就是把它当成一餐里面，然后再加一点蔬菜下去，你就会发现你的营养都足够，而且它热量是低的。嗯，所以夏天这个季节的莲藕真的哦，就是入汤、入菜、入料理，那做咸的、做甜的都很棒哦。对，嗯，好，今天谢谢哦我们的这么多来宾的分享跟秋香姐姐的示范，今天的健康好生活我们进行到这里，下次同一时间我们准时再见喽，拜拜。